其实台湾在养羊的技术上领先全球，最顶级的羊肉享宴就来自国产羊肉。今天运竹带我们前进桃园，了解美味的独家秘诀。吃上一整桌的全羊宴真的是一大的享受。今天主报都总来到桃园，从产地到餐桌，让我们有请张老板。嗨，主持人运竹好，各位大家好。那我们知道这个羊很可爱，其实它不止可爱，它的肉质你们也知道很鲜美。那所以我们要强调的是说，你看到这个羊，它今天牺牲了，奉献给我们人类，所以我们要珍惜我们所吃的食物，感恩的心，今天的全羊宴也要吃光光哦。运竹来到这里，我想把这最难的部分交给他来做。啊，老板第一次来，他就给我铺肉级的羊部位，哎，这个是羊的胃。胃，羊的肚子。羊有四个胃，四个胃跟牛一样，这个最大的叫牛胃。牛的胃。流起来的流，牛胃，牛胃。我想说，羊里面怎么还有牛的胃呢？第二个叫蜂巢胃，看看是不是像蜜蜂的窝？哦，对耶。第三个胃叫虫瓣胃，或者叫做百叶。第四个叫皱胃，也可以称为真胃。很简单，你就帮我羊肚把四个胃先剪开。很简单。剪开之后。这句话我最怕。哎呀，不用担心，这个剪刀很锐利。使用请小心。哇，这个很硬哎！你可以把它剪开一点，我们把它翻过来。我们不想要的，可以拔的，可以剪的，把它剪干净。啊，就请操作吧。啊，这火很轻松吧？老板，我可以接受处理羊肚的人吗？我甚至连羊肉我都不会。应该是全台湾第一位美女卷羊肚的。你今麦人爱食较肥，你若较早这里卖加。较早人无肥好食。江江亮出我的羊肚作品，是不是这脂肪剪的是很漂亮哦？是，还可以，还可以啦。我们大厨快炒的真功夫来了。好，那我就来示范羊肚怎么煮哈。那我们羊肚虽然刚刚都已经水煮清洁过，我们要煮之前还是要烫过。烫羊肉。黑木耳，养生的木耳。养生黑木耳。我们也把它倒下去穿烫。豆芽菜，这个不叫豆芽了，它已经叫银芽了。哦，银芽菜。然后放油。油。我们会加配料姜丝。姜丝。有人喜欢吃辣，我们放一点辣椒。辣椒。我们放高汤。羊高汤吗？对。盘子，好害怕。上菜，烤羊肚上桌喽。国产全羊宴准备开动，首先第一道当然就是我们刚刚辛苦炒出来的炒羊肚了。哦，你有听到声音吗？夸夸夸夸，我听得很清楚，好好吃。大家在吃羊肉的时候最怕腥味，第一个新鲜就不会有腥味，第二个它在我们饲养的过程，台湾的养羊技术其实领先全球，最顶级的羊肉就在台湾。那这个羊在公羊五个月到六个月龄的时候，我们会把它做去饲的动作，它就没有身体的那个费洛蒙。没有那个荷尔蒙，所以腥味是来自于它的荷尔蒙。长埋到国产羊肉，我还是讲，就是羊的排骨，在这个冬天是当令，而且我觉得客家羊肚，因为我们放了客家酱嘛，这个很开胃的，吃的不会停。你看，老板一直讲，我就一直吃，好好吃哦，都不行了。而且你知道吗？每一个羊肚。它的口感不一样，都不一样哎，对，很有趣。那这是羊肉，带皮的羊肉。对，这个羊肉汤一定是不得了。这是真的羊肉炉，就像这样子，一年四季都温补。其实冬天、夏天都可以吃。其实
羊肉不燥热，是你的食材、你的配料、你的药材在燥热，所以吃这样的羊肉，整年都很 OK。如果你曾经吃过羊骚味的羊肉，而再也不敢吃羊肉的话，一定要来到这里，国产羊全羊宴，欢迎你。